恭喜恭喜，2007年港姐季军周美欣新婚一年就传嚟喜讯，宣布做人成功啦。周美欣在去年三月同圈外男友结婚，今日就上载咗张相，留言宣布怀孕17周。周美欣选美入行之后，客串过几套剧集同电影。2010年就离巢无线，曾经加盟唱片公司转做歌手，又曾经去到内地参加歌唱比赛。之后就回了家乡温哥华，在当地发展娱乐事业。他早在2020年9月就已经宣布男友求婚成功，原定在21年夏天举行婚礼，但就因为疫情延到23年才成婚。